第4个复合组，第一个动作是单腿提拉，练臀部肌肉和背部肌肉。好，一侧15次，然后在下面躺在地板上做。第2部分是单侧的飞鸟，手放在自己的下腹，这样做飞鸟，每侧8到15次，然后换侧，这就是一个复合组。好，谢谢大家。